哼，老头明天娶小凡，心思不在我这。怎么，你五姨太芳菲还吃上醋了？ 怎么可能会是真的？我就会高兴吗？我娶你进门，不是让你嚼舌根的。老爷，我错了。芳菲、呃、啊，你可别这么轻易就死掉，我还有很多账没有跟你算清楚。 真是个灾星，刚进门就克死了老爷。薛老太太要赶他出门，他就跪在这里赖着不走。一会儿等二少爷回来，有他好受的。到底怎么回事？为什么会这样？ 督军，小姨准备好了。她死，就是因为她有钱，不给她添乱。督军，我打听了一下，都说这有一太年轻貌美，看起来就像个狐狸精，就是图老爷的钱才嫁进了薛家。也就这样的女人才会嫁给他。 不过这样的女人，真该死！老爷子都死了，你也敢上路？ 这个声音，难道是他？雪东风，我想永远和你在一起。等我们留学回国。 你愿意嫁给我吗？ 为什么？你和我分开，就是为了嫁给我爹当姨太太是吗？说话！高峰放开！给我你以为这样就能逃过去是吗？ 跟什么薛东风？我已经嫁给了你爹，现在是你的六姨娘。六姨娘，赶紧收起那副贞洁烈女的嘴脸，我看着恶心。放开我！回来之前，我就听说我们的六姨娘出身歌女，妖娆多姿，水性杨花，贪慕虚荣。为了嫁进我们薛家，费尽了不少心机。只是这些传言也不全对。我们的六姨娘不仅是歌女，也是我薛东风的前女友纪连云。闭嘴。 但是我已经不记得了，你记住了。我现在叫云莲，从前的事我希望你也忘了，对你对我都好。站住！把门关上，把事情说清楚了再走。 我就跟你说清楚，我喜欢你爹，更喜欢他的钱。过去如果不是你骗我说你只是一个穷学生的话，我现在嫁的人可能就是你了。